在一望无际的浩瀚海洋中，生活着一群传说中的生物——美人鱼。他们每天都在这里快乐地玩耍，而这一天，他们的王族罕见地出现在了海面上。是王子殿下，是王子殿下，王子殿下。哼哼，没错，我就是英俊潇洒的人鱼王子殿下。今天外面的天气真好，阳光好灿烂。是海鸥先生，你好啊，海鸥先生。王子殿下，请你记住，10年以后，你会从海面上救起一位意外落水的美丽少女。到那时，你会再来找我的。好欧的爱哟！因为这部动画里所有的女巫都归我来演喽。好奇怪的女人。我这是在沙滩上，眼前的这一坨是啥？让我看清楚点。太好了，你终于醒过来了。你要是再不醒，我都要为你做人工呼吸了。好了，我又昏迷了，来做人工呼吸吧。这样不算了啦。快来做人工呼吸吧。没办法了，只好做人工呼吸了呢。这嘴唇的触感真是太柔软了。哦，醒过来了，你怎么样，这位仁兄？哦，那位姑娘啊，我来的时候她就走了，朝那个方向去的。等着吧，我的意中人，我一定会找到你的。哦，对了，首先得伪装成人类。这位仁兄，你不是伪装成人类，而是你之前伪装成了鱼了吧？这是哪里啊？得赶紧找个人问问。前面好像有个人。前面那位先生，请等一下。你好，请问你知道洛尔国怎么走吗？我是洛尔国人，不小心走丢了。洛尔国？你该不会是那位失踪了的白雪公主吧？救命啊！有青蛙妖怪！不要跑了，呱！妖怪啊，你救我一口就知道了，呱！你救我一口，你救我一口吧，呱！啊，你个变态妖怪！妈的，想这么大还跑这么快，不科学，呱！那我只好动用准备诅咒的力量了，呱！不好意思，呱，稍微掉个头了，呱。不要卖萌了，喂！哼哼，先不要管我卖不卖萌的事了。你听我说，
其实我是一位，哎，人乐馆。好恐怖的青蛙妖怪啊！啊，又碰到了一个，这次看起来应该是个正常人了。这位先生，请救救我！后面有只青蛙妖怪在追我。你说什么？啊，妖怪。What？ 有妖怪 ？Where？ 这位 lady， 不要害怕，俺会除妖的。咦，这位 lady， 你怎么翻白了？没事吧？还除妖嘞？你自己就是最大的妖怪吧？哎，你怎么不说话？哈哈哈哈哈！瓜，抓到你了，瓜！嗯？奇怪，人的瓜？哦，对了。课本上有说过，青蛙看不见相对静止的物体。刚才被挖住，有只活的不耐烦了，又就是那个青蛙妖怪，对不对？休想在本王子的地盘上挑衅良家无门。这个妖怪的心地还挺善良的。王子是哪个妖怪国的王子吗？这是个误会，瓜，我没有调戏他，瓜，我想跟这位公主亲亲才能解除我身上的诅咒，瓜。公主，原来是公主啊。那这位公主，不如先跟本王子 kiss 一下怎么样？咦哈，瓜 ，kiss 一下吧。My son， 大法师说 ，You 命中注定要有两劫。First one 就是被诅咒变成 monster， 此劫已应验。The other 劫则更为恐怖，严重时则更有可能危及性命。所以这次把 You 叫来，就是想把 Us 的祖传秘籍传授给 You。危急时刻。可以 save your life， 但此术 very 凶险 ，only 当你的 life 受到威胁时方可使用。You must remember this。Now， 祖传秘籍，空中加油之术。Mother egg， 不敢说本王子。酷，既然你诚心诚意的发问了。我们就大发慈悲地告诉你，这一集到此结束了。哎，不是这词儿吧？是我们之间。